喉咙经常不干净有痰的人，这下有福了。这颗糖让你的嗓子干净又清亮，它就是橘红枇杷雪梨片。它有多神奇呢？就看它里面的这个橘红，早在1000年之前的《本草纲目》一书中就有记载，橘红的好处就是让人的喉咙舒服的重要成分。不仅如此，这里面还按照黄金比例搭配了雪梨、枇杷叶、薄荷、罗汉果和胖大海，都是止咳的天然食材。这糖呀很神奇，吃上一段时间之后，它就会让你感觉舒服很多，喉咙一整天都是润润的。更多好处就不多说了，有需要的朋友点击视频的左下角即可购买。